幸福好趣味，随意好料理。哎呦，大宝，你嘛算新的好爸爸呢吼，啊你即摆囡仔安尼，但是我有一个问题，你安尼食无用啊，你定安尼四界走出外景啊，要做音乐，你甲囡仔做伙时间够多啊？咱定出外，拢咧无闲嘛。是啊。所以只要讲若会当伫厝的时阵，拢会希望讲陪囡仔较济时间，陪伊耍，甚至讲伊若下课去接伊转来，陪伊食饭。毋过最近就发现啊，囡仔豆豆大汉，伊开始吼嘛会开始减食。你甲煮伊不一定爱食嘛？对啊，就会嫌讲无味啊。我了解你的想法，因为我嘛是过来人，所以我早就传好咧等你啦。安尼。来讲这道就是鸡肉饭。鸡肉饭。足简单的来，我甲你讲，咱哪用的吼？我传这个鸡琴香，拄则我已经先吼，你来之前我先往一撮盐花啊，甲伊刷米酒，佮互伊浸者，起吼，这肉内底吼。迄个肉馅，佮迄个互伊有刷盐分落吼，迄肉会佮愈甜。吼，对。不过咱若囡仔要食的，你用米酒敢有要紧？袂啦，因为咱煮落迄米酒的酒味就无去啊。对啊。你要用电锅吹嘛会使。像我已经传一鼎水吼，传一鼎烧水。水毋免伤多，迄个鸡肉砍袂过着。这是要煮鸡肉用的。煮鸡肉，吼，你要佮吹嘛会使啊，吼。来，安尼一撮用电锅吹嘛会是。用电锅吹嘛会使，用撮盐，那迄有盐，这嘛是要撮盐啊。无你拢用正水吼，等下鸡肉吼无味啦。爱有内底爱有味。爱有咸，有咸才有味。因为阮早甲我嫌讲，我煮的有当阵，外口咸咸，内底无味。是啊，有咧白正无味啊。安尼拄则这咱有用迄个生米酒啦吼。这个就毋免去开米酒啦。你会记哦，尤其是琴香肉，过琴香吼，一般人牛较涩，所以你自然你忙大火直直滚，来你伊现在就开始咧滚哦，差不多好滚起来吼，咱就甲金条好浸的。用伊原本的温度，互伊继续。互伊迄个好豆豆熟哩，安尼你琴香肉食个吼，就袂差，就袂涩。无怪我较早我拢会一直做，赶紧要做，紧来烧，就自头烧到尾啊。你直直滚到尾，你琴香肉掠开，你食就袂输那肉迄个肉酥嘞。美角就大壳壳。对啊，系啊，你个看哦，差不多佮滚起来，扛起来吼。这个时阵哦。因为我看你定定出外景去迄个，拢咧替新面后阮国请的，咱这要请一鼎啦，无嘛是一个请，咱先个请来去边个休困者。这我来，哈，这我来请。你确定？我外口请的。所以哦，咱好咧个请去边啊？好，因为差不多，我看差不多滚了哈。滚了。来请哦。来请。我拢安尼请。你来来请。另外你安做好啊，职业请的，佮想说甲你安做安好另外，这规套的啦，拢做拢。所以安尼就好。对啦，真正。咱会今仔上重要，咱去食鸡肉饭，我等下甲大家讲，咱要用这酱汁，本来这酱汁会芳会甜，这嘛是有撇步的。来，咱先。你要啥？你甲我讲，我帮你摕啦。咱因为大，咱身躯边有这猪油啦，有猪油咱就用猪油。所以沙拉油袂使。嘛毋是讲袂使，严格讲啊，伊较无迄个动物油迄个芳气啦。若爱芳气的话，爱用动物油。对，因为动物油吼，较润口，植物油吼会较涩。来，咱就刷糖呢？糖，免惊，就是糖。无呢，鸡肉饭咸的呢？咸甜啦，嘛无拢咸甜。对。我相信你。过来。蚝油、豆油拢会使。蚝油搁较甜，所以先甲糖养伫个猪油内底，互伊夹做伙，搁来用蚝油，才有芳气。对，下撮蚝油咯。你敢袂掉鼎？袂啦，因为咱下骹是油啦。蚝油吼，这个甲炒落吼，你有炒过，香味会搁较出来。有。你是讲安尼高对吧？安尼是要哪蓝？我甲你讲，搁一个撇步，甲照者。照啥？要甲照啥？甲照煞汤啦。会过来安尼哦。鸡肉汤嘛。高汤啦。就高汤啦。原来搁有这步，所以其实伊所有的物件拢是有味的啦。拢有味啊。
所以内底嘛有鸡肉味啊，啊，佮有鳄鱼的甜啊。哦来，你来我往说下你。好，啊，你等看卖，烧哦。会有鸡肉饭的感觉啊，叫佢问你感觉？啊，袂咧啦，啊，较紧，即摆敢若甜，系甜咸，咸，啊，无够芳，够鸡，无芳。啊无芳，芳味倒来。油葱酥，啊，咱即摆油葱甲迄丝啊。所以这段时间伊的火是拢来，即摆搁开出来。油葱搁注水啊，油葱嘛是要烧到好浸者，互伊油葱好嫩去化去，伊气味才会走入去。所以油葱下入的时阵，火是算中啊。嘿，啊，好滚起来，滚起来时阵就好，就我禁掉咯。来好，啊，咱即个搁请转来。或者来请我来，来好好，你手袂烧？即摆袂烧了啦。好，来你夹一支电我，有熟无熟来，咱甲好起来吼。有熟无熟，咱甲动看下就知。来，甲请来遮，请。转起来。你注意看，看有灶火对出来无？哦，你看伊无灶火对出来，按就熟了吼。啊，你手就刮开。知道。这吼，你做爸爸的吼，就是爱家己亲身亲手落去做，安尼做起来，较有迄个爱心爸爸的爱心啊。好，安尼感觉起来，所以即摆要甲我掠零吗？你甲掠死。哦，水噶，哦，你看，滚呢。拄啊好食哈，哎呀，对，搁一个，还佫烧。搁烧。水好，好，安尼规盘啊。哦，我已经要困一醒了，你来遮几只掠好。我尽量啊，我拄则是用爸爸的爱迄好啦，我袂使用阮师傅对我的要求的时阵甲你要求啦。好但是你有这心要学足赞的，来，哦，咱饭嘛好咯。对。啊，来，你甲面落去煎饼，啊，去好水，摆好水。安尼记起未？记起来。记起等于一定爱做哦。好，我今仔日下暗就来试讲嘛。对，你家亲身做一届，你就记伫如亲。爸爸的鸡肉饭。是。哎呀。大宝的鸡肉饭，感谢。唔系我讲我学的，我唔爱。好，紧，旁边有点影响。